谁说民国无美女，个个美若仙仙，唐英聪慧美丽，楚楚动人。蒋英，蒋百里，晚清时期的秀才，民国时期著名军事理论家、军事教育家和佐藤乌登的三女儿，金庸的表姐，浪漫诗人徐志摩的表妹，航天之父钱学森的妻子。她年轻时的颜值高出天际，丝毫不逊色赵雅芝。头牌交际花唐英是一位优雅的名媛，聪慧美丽，楚楚动人，同时善于唱昆曲、跳舞、钢琴、山水画，简直美貌与才气并存。她的一生极具传奇色彩，并收获骨子里的高贵与典雅。阮玲玉是一位妩媚多姿的名媛，明貌善睐，简水双瞳，令人不敢逼视，影坛地位仅次于民国影后蝴蝶。她的代表作有《野草闲花》《神女》《新女性》三个摩登女性等，郭婉莹《上海最后的金枝玉叶》，郭氏家族的四小姐。她一生中经历和见证了上个世纪中国经历的所有苦难，却依然如同盛开在沙漠里的玫瑰，优雅终不失坚韧。抽选上海三四十年代有一个大歌星，以如今鼎鸣沁入人心的歌声，荣获金嗓子的美誉。他年轻时的颜值颇高，俏丽中不失端庄婉约。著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